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最近天气多变，反复无常，孩子们感冒的也特别多。感冒了之后，最头疼的就是咳嗽问题啦。我家孩子一向来体质特别弱，每次感冒之后咳嗽都会好几个月才能好，又不忍心让孩子吃太多的药物，所以每次咳嗽都非常让人心疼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在小区下面遛弯的时候，遇见一位宝妈，她给我分享了一个小方法，说这个方法就可以当茶饮，咳嗽的时候煮来喝，就可以止咳化痰，对于咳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不管你是热咳还是寒咳，白天咳晚上咳，都有非常好的缓解效果。家里也刚好有这些食材，回家之后我立马就煮来给孩子喝。没想到孩子喝完之后，当晚咳嗽就停止了，第二天就所有的症状都消失了，效果真的非常好。今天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新鲜的白萝卜。白萝卜作为一种营养丰富、具有多种神奇功效的蔬菜，在我们日常饮食当中占据着重要的地位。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、膳食纤维和矿物质，其中维生素 C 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预防感冒和其他的疾病。白萝卜具有清热、生津、顺气、化痰的作用，对于缓解咳嗽、哮喘等呼吸道疾病都具有良好的效果。白萝卜含有非常丰富高浓度的维生素 C， 还含有大量的水分，能够促进气道炎症的消退，滋养咽喉部，降低气道黏膜毛细血管的通透性，能够减轻气道黏膜水肿程度，能够湿润气道，稀释气道内的分泌痰液排出。因此白萝卜这些功效都能够减轻咳嗽的症状，对于咽喉肿痛、痰多、咳嗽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但是白萝卜不需要太多，我们只需要一小半，去皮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小方粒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左右的甘草。甘草它是一种很普通很常见的中药材，感冒咳嗽的时候可以用甘草来泡水喝，它的主要功效就是清热解毒、止咳祛痰，对于咽喉干燥、疼痛等情况都有一定的效果。甘草泡水可以起到润喉利阴的作用，如果在感冒的时候咳嗽的话，用甘草泡水能起到止咳化痰、缓解咽喉疼痛等作用，对于咳嗽、咳痰、气喘、痰多、咽喉肿痛、口干舌燥等症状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最重要的是它能够起到清热解毒，可用于治疗因为上火导致的感冒、发烧、口干舌燥、咽喉肿痛、口舌生疮、目赤肿痛、心烦、气躁、咳嗽、中暑、疮毒、淋疮、疮痈等症状都有一定的效果。接着再准备3克左右的菊花。中医学中，感冒分为风热感冒、风寒感冒和暑湿感冒。不管你是哪种感冒，用菊花泡水喝都可以起到治疗作用。菊花它既可以药用，又可以食用，性味苦甘，性微寒，归肺经、肝经，具有散风清热、平肝明目的作用。菊花味辛疏散，气清上浮，所以可以疏散肺经的风热，可用于风热感冒或者是温病初期，有发热、头痛、眼花以及咽喉干痛、口苦、咳嗽、咳黄痰等情况，都属于是风热感冒，可以用菊花来泡水喝，效果都是非常的不错。菊花还含有多种氨基酸和矿物质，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可以用于治疗咳嗽、久咳、气喘等症状。另外，菊花对眼睛还有非常好的效果，
能够缓解眼睛疲劳、眼睛花、眼睛看不清楚，都可以用菊花搭配枸杞泡水喝。因为菊花中的环酮类化合物还具有抗氧化、抗炎和降压的作用，能够舒张血管、降低血压，同时能够改善眼部疾病和眼部疲劳、视力下降等问题。菊花中含有丰富的环酮类化合物和挥发油，可以起到很好的清热、解毒、抗炎、镇痛，可用于治疗风热感冒、喉咙肿痛等症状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的陈皮。陈皮具有理气、健脾、燥湿、化痰的作用。如果是风寒感冒、咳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陈皮搭配紫苏或者是生姜一起泡水喝。生姜性温，可以解表散寒、化痰止咳；紫苏性温，可以解表散寒、行气和胃。对于风寒感冒出现流清鼻涕、身体酸痛、怕冷、鼻塞、咳嗽、咳痰、痰液浓稠，也可以用陈皮来泡水喝，能够起到驱风寒的作用。陈皮中的挥发油成分有助于刺激呼吸道黏膜，能够很快的促进痰液排出，对于咳嗽、痰多症状都有明显的缓解作用。另外，它还可以抗炎、抗病毒。研究表明，陈皮中的环酮类化合物具有很好的显著抗炎、抗病毒作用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呼吸道炎症，减少咳嗽，舒缓咽喉不适。陈皮的温性能够舒缓寒冷的咽喉，减轻因寒冷引起的咽喉不适、咳嗽等症状。我们用清水把陈皮、甘草和菊花淘洗干净，然后用漏勺控水捞出。接下来把切好的萝卜倒入养生壶中，再把清洗干净的陈皮、甘草和菊花也倒进来，加入大约600毫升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煮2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25分钟后就可以把电源关掉啦，然后焖上5分钟，再把它倒入杯子里面。这里面的萝卜我们是可以一起食用的。然后我们把它晾着50度左右，加入1小勺的蜂蜜。蜂蜜对于咳嗽、痰多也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，能够起到止咳化痰的效果。把蜂蜜搅拌融化，趁热饮用，效果会更好。这道茶可以帮助我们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补脾益气，对身体有很好的补益效果，尤其是对于久咳不愈、咳嗽、痰多、支气管炎等疾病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。平时经常的煮来喝的话，还可以预防感冒、咳嗽的发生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